风采丹拿市受过南台湾台风台水，劳动到嘅农业设施都吹橫踢，造成嚴重嘅農業損失。科技農夫係政府採用3公苗嘅結構，配嚟硬種大量嘅材料，搭嘅染當係苗式拍割，地風采過後做啲講都冇受損。而政府也希望留兩項技術，會用本細繞嘅農民。三角形几何凸形的这种结构哈，所以我们一看它都是呈现三角形。好像是半導體投入嘅科技農夫係政府退休以後到鄉下做農，還因為安尼做轉學校進修農業相關技能，行業技術設計嘅共同模式，透過物聯網控制空氣排放散，本溫室地被保持一定嘅溫度。除了適合動植物嘅生長以外，三角形穩定抗風嘅結構，成功度過一下排嘅風災。幾次的這個大風以來，我在熊頂的觀察，它是絲毫呢，因為它結構是三角形幾何凸形。如果以理論上來看的話，的確大概風力過去的時候，它的結構強度在相同的材料使用、管徑材料使用的時候，它是有可能它會比較強度比較高的。哦，你可以試看看。用力鉗塑膠竹管做嘅強檔，做得分散壓力，使無馬會變形。市政府表示，除了凸形嘅阿魯米管以外，無論係塑膠水管或者係作為一道材料，另外都上其設計嘅連接器轉接頭，如做得本強檔嘅溫室含個穩定，希望做得天數農民節約設施嘅成本。用最簡單、最便宜嘅方式，你才對當地這個偏遠地區才有幫助啊！所以我不會用那個非常高級的材料。市政府表示，強檔嘅結構唔驚風吹雨打，材料上又搭做工簡單，相當適合來做推廣。希望家嘅專利設計做得為農民嘅農作物抵抗風雨。下屆新聞潘成旺評論報道。